OK，所以这个是第一课的问题啊，哎，都是 objective 的问题了啊。好，第一题要问了，Bagai tarikh kedatangan dalam bahasa Yunani。OK，在原立文里面，啊，我们的 kedatangan 是什么意思？啊，这个就是要背了，有背就会，没有背就不会了。OK，啊，那个答案是 apple 对吗？对了，Yes，那个样没办法，没得干。OK，好，第二题，来。我觉得念一下第二题的问题Mengapakah Malaysia dikatakan sebuah negara yang berdaulat? 对了，为什么马来西亚会被称为一个有主权的国家呢？对了，答案是 boy，OK。啊，这个很明显啦，为什么会有个主权？为什么马来西亚是有主权的国家？因为我们有管理国家的权利了。啊，既然你有权利管理自己好自己的国家，你就是说你是个有主权的国家了。好，第三题，来，凯旋，念一下第三题的问题。Manakah kedudukan raja ditentukan berdasarkan kedaulatan tradisional? 对了，在传统的。啊，主权呢？我们怎样知道那个国王的地位呢？啊，是强还是弱？看什么？根据什么？啊，这个也是蛮简单的。OK，我有讲过了。对了，Donkey Kesetiaan Rakyat，人民的忠诚度。啊，如果今天你越多人支持你的话，就你的地位越高了。啊，相反的，你这个国王你没有人支持你的话，地位很低了。啊，这是在传统的疙瘩丹呢，以前的没有可能会有文当啊，军队啊，方面没有的啦，以前都是看人民官第四题，来过去，练一下。Antara berikut yang manakah ciri negara yang berdaulat? 哪个是有主权国家的象征的特征呢？这个应该蛮简单的二分三。对了，二跟三，有自己的边界，然后有自己的法律答案是 C，OK，这个超简单的了，考试有问到一定要会这题。好，OK，第五，apakah fungsi parlimen negara kita？OK，什么是 fungsi？用处了，我们国会有什么用处？这题也是蛮简单一下了，OK，你讲 B 啊，OK，应该很多人会选 B 啊，门头都干打沙打沙给大家了，制定政府的政策，其实不对啊，OK，答案应该是 Cap C，蒙古包 system breakdown Menentukan dasar kerajaan ini guys, cabinet 的用处内阁用处国会的话，我们是在修改那种国家的法律宪法应该是在国会才是蒙古包 system room 等等。OK，给Parliament 是国会。好，Number six，OK，来凯旋，念下第六题的问题。Mengapakah kedatangan penting bagi sesebuah negara? OK，他在问什么？就是为什么主权这个重要对一个国家？对了，为什么呢？会那么重要这个主权，这个跟课本的一个那个问题一模一样的刚才我们做了因为它可以这个啦产生出。一个很有效果在我们的 system 本 WRAM 里面，在行政系统里面呢，很有效果。好，第七题，我们有两个政策，一个是国家语言政策，一个是国家的文化政策，对，所以这两个政策有什么损方案什么贡献？你们觉得答案是什么呢？
好，讲到文化语言呢，可以给我们国家带来什么好处？提升生活素质，还是让各族更加融合，产生更加有竞争力的社会？还是保障同国意啊。家的优秀？同意啊？OK，答案是错的。哎，每次你们看到语言啊、文化，一定是跟团结啊有关系的啊，所以答案是。哎，对，我就干 integrity 高，就可以体现出族群之间的 integrity 咯，因为然后文化嘛，语言嘛，对不对？可以啊，各位，每个族群的文化语言都不一样，对不对？好，第八，OK，来，我先念一下第八题的问题。Apakah kepentingan Malaysia menganggotai persatuan Serantau dan Antarabangsa? 你还吃这东西是吗？啊，对，不怪得了。OK，吃饼干。饼干。OK，听得出。OK，是他讲了，为什么马来西亚的重要性呢？来参加这个 Persatuan 就是类似团体这样啊，本地的团体还有国际的团体，为什么呢？重要性是什么？这题简单了。答案很明显了，有什么答案吗？各位？是啊，老师。对哦，对对，就是要为了捍卫国家主权吧。我们刚才讲了嘛，为什么马来西亚要跟周围的国家做好朋友，就是要捍卫国家主权吧嘛。当我们国家有什么难处，其他国家可以帮忙我帮忙维护我们的主权了好，第九。Okay, 바다 말라가 그러자 뭐 누가 부담하는 거라? 에? 뭐 있어요? 정부가 어떻게 공구 국가의 방위? 可以啊。A야, 그래라. 에, 就是使到我们的军事asset 军事武器现在更加的 modern 更加的先进了其实 B 的话，其实也是可以接受的，我觉得因为你跟其他国家有外交关系的话，你是可以加强我们国家的国防因为我们可以跟其他的国家进行军事训练还是什么这样的，OK 把这题它给 A 了所以 A 的话比较正确的好，第十题，可以来凯旋念一下的问题。Mengapakah lambang-lambang negara perlu dihormati? Semua itu ya. Oh, 为什么我们国家的象征要被尊敬好像国旗啊、国歌啊这些，我要被尊敬同意啊。同意对了因为要。种下这个爱国的精神因为如果你对他们对这些国家的象征啊、标记啊很尊敬，等于说你是一个爱国的人了你不会乱的去改国旗啊、改国歌这样子这象征着你爱国了。OK，明白吗，各位？对啊。